阿姨，哎，小萝卜呢？这萝卜还带着泥呢，这我在老家带来的，地里长的嘛，刚拔出来就被你带过来了。拔出来脏了有泥嘛，我把它削一削。今天做萝卜汤啊？不做萝卜汤，这不是秋冬季节嘛？每个人的嗓子都干干的、痒痒的。我想用萝卜来做个萝卜雪梨汤喝喝。哦，还第一次说萝卜还能跟雪梨烧汤。哎，我来弄。好嘞。好的，我把这个皮削了。做这个萝卜雪梨汤嘛，我准备的呢，一个梨，一个苹果，再有点萝卜，再来点红枣，再来几粒冰糖。哦，就这么多，哎，就这么多。好嘞。这个苹果跟梨嘛，我用盐水把它洗干净了，外表有皮嘛，我们不去，把它弄盐洗一洗，涂抹在上面洗一洗，洗干净。洗干净，皮不去。我们现在把它切一下，就这样把它切成薄片，就把它切成薄薄的片。反正我们是一个，就这样。这苹果也是这样切。好嘞。头也不去，就这样留在里面。萝卜也把它切成这个薄片。这么大个萝卜全都要不了这么多，切煮在一个苹果的量吧，差不多。行，就这样薄薄的。这是食材嘛，大概每一样都到8到10片左右。行。我们现在开始把它放到砂锅，把这个萝卜嘛放进去，梨嘛也放进去，这苹果嘛也放进去，开煮了啊！开始开煮。这个红枣8到10个左右。好的。那现在把它倒进去。这个冰糖嘛，也是8到10粒左右。我们现在来起锅来烧，我现在开始倒上水，水倒了跟这个食材差不多平就好，一样平就差不多好嘞。好嘞。我们现在盖上盖子，这水开计时20分钟就好了。好的。这时间也到了，我们看看把它。哇，过来还见人。好香啊！那个苹果香了出来了。苹果、梨呀，全有香嘛，还有红枣呢。都好了吗？阿姨？好嘞，这时间到了，你看。我们盛这2片苹果，再盛上2片萝卜，雪梨。这萝卜雪梨汤就做好嘞。这秋冬季节嘛，老人小孩嘛，嗓子干的，嗓子痒的，嗓子的，来上这么一碗。这个嘛，别看这个小东西，有起着大的用处。对，喝点嗓子润润的啊。对呀，很嫩嗓的。有喜欢的姐妹嘛，跟着视频一起做。好嘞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